奶奶，我把我最喜欢的东西全都送给你。妈妈不让我陪你去，那那你就把这个超人带着，想我了你就抱着他。 好，你不要害怕哟，在国外要好好治病，我会像男子汉一样撑起这个家，好好保护菲菲。谢谢你，宝贝。 宝贝乖，爸爸一定会好起来的。 那我走了，一路顺风。就不能男人点，双手一抱，这不就抱上了？我走以后，你不准沾花惹草。哎呀，知道了。 你要好好照顾自己，我和 Chris 会等你回来的。我会好好照顾我自己的。嗯，先走了。 走了。嗯。走了、啊。走吧。你们现在是修成正果了。嗯。可我还有好长的路要走。你还好吗？ 我会帮他守住幻针，等他回来的。对了，上次安排让你找的高级设计师找的怎么样了？还在找呢。我们必须趁热打铁，尽快把 NS 品牌做出来，才能搏出位。 你那边怎么样？一切顺利，你不用担心我。那你那边进展如何？我这边还在筛选设计师，一旦选定，会立刻推进 N S 项目的。好。苏，这些都是我筛选过后感觉还不错的设计师，你看一看。要是有感觉不错的，我就约一约。好，我看看。